老婆点菜，今晚想吃啥嘞？好久没吃烤肉了耶，可以，今晚吃烤肉，还想再吃点小烧烤。那就再加点小烧烤。OK， 先拿购物袋，走，逛超市去。到了，今晚吃烤肉，吃烤肉，买点水果，蓝莓拿2个，西梅，青瓜，澳洲橙，澳洲啊，没加过了。哎呀，生菜，烤肉必备，口蘑，它没有那个双菜，只有这种应该是一样的吧？双菜。试一下喽。鸡蛋2盒，买肉，拿2盒这个咯。拿2盒吧。这个多少钱？这个要19，好像还不错。哎，牛肋条可以，拿2盒。还有这种秘制调料，八爪鱼，没试过，2个、3个，我2个你1个，啊，试一下，一定得拿是吧？肯定啊，1块钱1条哎。嘿，拿1盒这个。酸奶，哎，差点把洋葱和蒜头给忘了，拿这个小一点，洋葱、蒜头，搞定，走了，6了。好了，赶紧回家。回家。到家啦！赶紧的，你备菜我收拾。好的，开杠喽！鸡蛋，哎呀，酸奶，我们水果好像买的有点多哎，会不会放坏了？这怎么会？这可是卡萨蒂蓝光冰箱，这些水果蔬菜有自己专属的生鲜盒，低氧保鲜的环境，水果蔬菜放进去，即便放1周也还和刚买来的时候一样新鲜，刚好快7了。那我送你个星空。哇，这么浪漫的吗？下面还是零下30度，素人所鲜，咱们这些都放进去，1个月都还会很新鲜。不错不错，外观看着也好大气。来，备菜，哈哈，今晚的备菜简单。哦，对，先起烫。哎呀 ，OK， 会。先来起烫，再来一块封顶。老吴起烫大法，哎呀，都黑了。先拿1张倒点油，再拿1张包住，再倒点油，再拿1张包住，最后1张再包住，缩一缩，这样就好了。点火，放下去，这样它就可以烧很久。夹1块放这里，让它烧着。先带回去。吃的简单，10几分钟搞定。这些是烤肉，这3个做烧烤。一步一步来，先来穿鸡翅。OK， 汁水倒上去，别浪费。3个八爪鱼，这个不知道得烤多久哦。感觉满满的蛋白质啊，这玩意。那这八爪鱼得多大？它的触须这么大一条。鱼豆腐。我是豆腐杏仁，准确来说应该是豆制品杏仁。什么豆腐啊、面筋啊、兰花串啊，还有臭豆腐啊，完全抵挡不住这些东西的诱惑的。烧烤的搞定，再来切个酸菜。自从以前在一家东北烤肉店里面吃过烤肉加酸菜，后来我自己烤肉都加酸菜了，好好吃哦，真的。而且就是这种东北酸菜，不是我们平常吃的那种酸菜，这种才好吃。而且我在家复刻也是跟着他店里调的，就是酸菜加洋葱。OK， 给它揉一下，揉。OK， 黑胡椒粉，那家店就是这么下。因为我这个人很奇怪，在外面吃到好多好吃的，就会想着在家里复刻出来。再来一点。啊，不行，我得去买个电动的，撞到手酸。OK 了，简简单单。烤馍，烤馍好了，来炒生菜。好了，好了，备菜完毕。牛肋条，肥牛，这些先放起来。这个不够吃再拿。
这个今晚干掉。OK， 老婆吃饭喽。烫起好了，完美起烫大法。这一盒都是一眼看中。肥牛，还有牛肋条，插个酱料，好肉酱、黑椒酱、辣椒粉，好了。哇，好丰盛哦！这个放这边啊，放中间。好了。再来2杯小饮料，咸酸梅，杯咸苏打，零糖零脂零负担，再来点酸梅汁。戳破它，揉。OK。苏打水会。这玩意巨解腻，开饭。谢谢。先烤这个，快一点。跟着老吴有肉吃，减什么肥呀？减肥？不存在的，整个空位出来，酸菜。哇，闻到香味了。来，先包一个请粉丝，雨露均沾。我不知道粉丝们喜欢怎么吃，就这样吧。来点酸菜，来，粉丝先吃。哇靠，巨满足，喜欢吃酸的来一个，就为了这一口，今晚的忙碌就是值得的。来，粉丝们再来一块，把这个整上。我馋它很久了。我也馋它很久了。哇，可以，顶级。再来炒个酸菜，请粉丝们吃一块。哇，来，粉丝先吃。有点烤过火了，这炉子太快了，不过巨香，我操，奶香味超足的。一下包2片，加酸菜。这一口下去，粉丝不知道第几次了哈。如果这个世界烤肉只能让我选一种的话，那一定是牛肋条。立马就好香了。你们闻到了吗？牛肋条好了，什么都不用，沾个酱，沾个粉，直接吃。来，同学们啊，舒服，肉全部干光了，准备烧烤。你退下，轮到你了。先来这3个试试水。哇，起锅好啦，同学们。哇，看着好好吃的样子哦。那，谢谢，我不是2根吗？好，那，把这个给忘了。OK， 来，同学们再扒一口最后的鸡翅好啦！来，一人1串，干杯！